根据加州州务卿办公室周一的最新消息，罢免加州州长纽森行动的签名已验证约202万个，其中有约162万个有效签名，超过了启动特殊罢免选举所需的约149万的签名门槛。我做义工从去年2020年的7月份开始，一直到我听到这个州长终于被我们罢免了，我简直是开心死了。2019年就开始参与社区征迁的南加律师刘凤兰周一表示，经过多次罢免纽森征迁行动的辛苦，终于有了成果，令他感到百感交集。他希望更多的人能看清楚纽森不爱美国、不爱加州的真面目。我也不知道他代表谁的利益，他既不代表美国普通老百姓的利益，也不代表加州老百姓的利益。他的所有做法都是破坏加州的，比如在税收方面，在教育方面，以及在那个就是招工方面，对这个犯罪方面，以及对警力的支持方面，都实行了一种极左的思潮。那眼前放的就是一个犯罪率急剧增加，那包括像旧金山呐、洛杉矶啊，到处都是 homeless 无家可归的人。那州政府每年花了那么多钱进去，可是没有达到一定的效果。此次罢免行动有来自各党派以及不同选区的共210万个选民的签名。目前各县的选举官员还将继续验证剩余签名，而州务卿办公室将在4月29日报告最终的验证结果。新唐人记者王自一、江琳达洛杉矶采访报道。